师兄，师兄，救我！即将你设了局，又与你法宝相处，咱就败了。真见了他，我下不去手，后来天女能赶到，我打斗不过，董离已被那猴子叫到翻天覆地，区区一只猴子也忒无礼。 你救伤未好，又被他大做心上。放心，我替你打点。师妹，我的那样东西可还在你身上？还在。师妹啊，你虽样样不济，能把天命人引来这里。 我见你的东西得像功德一件，但我借你的东西得像黄昏来。儿童小辈，说恨能一败我的苦心。只要再吞噬掉天命人的结余根气，我便可不再受昆仑摆布。师妹，你的仇我自然回报，你哭了一辈子，安心去吧。 强两者不得其死。
狗，生人不仁，以百姓为刍狗。
幻煞天命都招杀不误。Come on.
下来救我。母亲，你还是和那时一样笨呐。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，逐渐的交动，月光在惜别的城楼，思念是眉间的忧，愿念念往相思，寻常最长久。汹涌如交流，忐忑似轻舟，有你相伴这一路，多么多么自由。云卷风起，一周从立春到立秋，在那一刻我爱上你的所有。忘了是心田的狗，记得是老头的酒，只因是相拥无言，愿天黑花到你总会说不够。Oh, 又怎么会有你？
本事虽有长进，却还是个笨货。这番不但伤了悟能与他的小情人，还毁了人家的大阵，罪过，罪过。凡人也好，神仙也罢，都想着戒断过往，重启炉灶。可命运啊，就像爱人的舌头，嘴里一套，心里一套。哪怕亲口尝到，也不知到底是想要还是不想要。